先这样一个，谢谢。你完蛋了，你看我的加藤鹰啊，多鸡巴！我给那里的是加藤百姓啊，阿诺啊，我有心被德爱勇十六连击，我不能用那个啊。啊，我一定要用十六连击哦，我不能用加藤鹰之手，是不是？欧啦欧啦欧啦 ，K！ 开了怎么没用哎？等一下我开给你看，我再开一次给你看。我再开一次给你看，平民百姓不好小，让你看看有没有用。哎，这我精辟计算过的队伍，哎，让你看看有没有用。哎呦喂啊！差点笑到，别！停！干林老师哎、欸，你做派哦啊！关掉他，关掉他，这就是秘技，知道吗？关掉就是秘技。哦，你会控天降哦啊！我会用秘技，我们今天就来死对决，死斗模式啊，死斗了。看看是你会用还是我会用秘技？秘技 VS， VS 工程师天降。我也想看看到底是你会用控天降还是我会用秘技。来啊，过来咩，过来啊，你过来啊，你过来啊。哦，受气呢，爱人受气就对了。我这次不是大声，我这次真的受气了，我真的受气了。你拖到我母的衣服，那嘴在什么？关掉关掉，知道对啊，秘技就是关掉，知道不？我都跳了啦，怎样？我都跳了。第一啊，看你无？看无清楚，再用一届给你看啊。我用小肉掌小，你看。打我啊！我尽量往后了，打我啊！打我嘛，不是很凶？啊，不会怕？啊，怎么了？啊，哎呦，躲在键盘后面啊，怕了哦？啊，会怕你哦？会惊就好，我就惊你唔惊。我就怕你不怕而已。再等我一场，还好吗？哦，没有，这是第一关了，出来就一点都不好了，感受上不好，游戏体验不好，心情不好。想到其他的，我再跟你报告。我要叠珠啦，安怎？安怎派？这点啊，麦克消掉。今天就是工程师控天降 VS 平民百姓用秘技，标题这样写。哦，哎、欸，你冲啊！珠子把我消消光光是怎样？你想要给我死掉是不是？啊，你要弄死我是不是？太明显哦，太明显哦。
你右边的光柱啊，没喝敢敢被削掉！我操你啊！那个，我已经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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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啊 ！Oh my god！ 哦哦哦！我算过的，黑啦，刚刚算过了，我要把肾脏留在这一关开了，我算过了，真的啦，我算过了。没有啦，算过啦，没看我没开龙科，算过的。嗯，真的真的。好，停停停，走一只，停。哦，水水，今天就是这个 tempo 啊，你最惨了你。我抓到那个手感了，不是摇杆，是手感。咱们一吸一吸把它储回来，储什么气呀？气呀，储气呀！叠住，有没有看到？全部跳了，弄掉它，弄掉它。弄掉它，光暗都把它消消掉。再弄，再弄，弄掉它，弄掉它。消掉光暗珠啊，然后下面做叠珠啊。你的水珠只有三颗，所以上面先做这个。没看过这样叠吧？我也没看过，技术性叠珠，看清楚。同玩底下亏不要紧，底下亏不要紧，我讲，我说的，平民百姓说的。注意看好了，不要再来了，不要消暗珠，不要忘记看那个什么屁屁杀天，不要忘记，不要忘记开三藏屁屁杀天，我在一起屁门呢、啊，我的爱两位屁屁门，注意看了，刚才没看过展示的，我现在特别测试示范一次给你看。看要不要叠珠，应该是没差了。掉掉掉掉掉！啊，当当当当当当 ！Hurricane， 看到没有？快打旋风 ，Hurricane 就是这么敲的，就是这么敲的。这一关看起来有点难，咱们运用一点小小的技巧。什么技巧？是不是看清楚、说明白，自然通关就来了。开，然后我想一下，哎，三藏是两个状态嘛，对不对？三藏是两个状态嘛，对不对？屁屁杀天杀鬼，三藏是不是两个状态啊？我本来要摔一波，可是我还是要问大家一下，我有点忘记了。三藏是两个状态吗？有人知影无？我嘛知影几点，我在那问讲三藏是不是两个状态啊？哦，对了对了，有人说对了对了，推，看到没有？一波推走啊！实况组忘记的时候，跟你讲，问那个移档版的观众，他会告诉你啊。我他那这边也是不好过哎，掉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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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欸，问题不是在这一关，是在下一关啊。这么一大堆杂猪，你不把它处理掉，你又哭哭啊。而且你可能只有一回合的机会。现在就考验三藏的回复力了，跟我的转速功力了。靠，这个功力，这是不是普通人办得到的呢？真的很难呢，我跟各位报告，真的很难呢。思考一下，要消四颗还是消三颗？因为下一回我不晓得是不是够不够用，你要算进去啊。转到心可以撞掉，哎、欸，真的也可以耶，哎、欸，不行啊，会扣三千啊，我不然够。他那个是刚才那一关的，他不是说这一关没写状态，我就撞下去就没事了，不是这样啊，不是这样。干这个，刺激了这个。三颗，三藏秀一波，梅林就是这么用的，知道吗？哦，所以如果要问我梅林怎么用，告诉你就这么用，我算过的，精辟的计算。清楚就好，我教教你啊，拜托啊，我来干你老师哎、欸！哦，作弊啊，作弊啊！作弊啊！作弊啊！他作弊啊！他作弊啊！你妈的、欸！告诉各位，他作弊，我有石头跟他干！操！什么叫做他？三有手中的石头，三藏队怎么打？你参考我的就对了。想不想跟他赌？看你自己！操！我操！想不想跟他赌断心，就跟你就看你自己了。我直接告诉你，他就是会断的。石头吃下去，心珠就不太会断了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通常都是这样设计。对啊，石头真的啦，石头吃下去就不会断了啦。自己看看，不会断了，怎么可能断？断什么心啊？乱讲话！这个有花钱的就是大爷了啊！你不晓得啊？什么资产？你只要花钱就是 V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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IP 啊！看到没有？不会断心了，这样知道怎么吃了哦。他加了你就不会断心了。哎呀，啊，如果不吃，你就是一直断，一直断，一直断，一直断。那个兄，老子明天有事哎、欸。啊，我开了快十二个小时，你都不会调一下几率是不是？这不会做人嘛？是不是？
这样知道怎么样吃石头了，把这样知道怎样生新猪了，石头吃下去就有新猪啦。嗯，石头吃下去就有了。我直接灌你一波再说，我先灌得你满脸都是。一波 seven 呢、啊？一波 seven 呢、啊？三 combo， OK， 五 combo， 走吧你！妈了个逼的，我是唐三藏哎、欸！你开什么玩笑啊 ？My name is 唐三藏 ，OK， 我的名字叫唐三藏。哎、欸，硬灌哎、欸，来吧！一波七了，我看到了，各位。天降一个，谢谢你完蛋了！你看我的加藤鹰啊，多金吗？我给那里的是加藤百姓啊，阿诺啊，我有心没得爱勇十六连击，我不能用那个啊。啊，我一定要用十六连击哦，我不能用加藤鹰之手，是不是？欧啦欧啦欧啦 K 哦，我操，就 K 啊我。他们就怕欸，打我啊打我啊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请记得左下角按个订阅，右下角按个喜欢，记得分享给你的好朋友，订阅旁边有个铃铛，按下去随时可以收到我最新的消息。我是平民百姓，欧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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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K 哦。